躺在那象牙床，收拾打扮去瞧南阿火鸡。火鸡刚个的走出门呐、啊，火鸡。火鸡爹妈就喊一声呐、啊，火鸡。火鸡急忙一个转身回到那绣花门，一直哭到大天明呐、啊，火鸡。火鸡爹妈生得乖呀，伙计，伙计，想出个办法来呀，伙计，伙计，隔壁屋里大嫂在呀么在做海，我捡个海洋带回来呀，伙计，伙计。